然后感恩导师，感恩宇宙天地，感恩太阳公公，然后感恩金光点护法神，还有感恩营运长。我是来自高雄的义珍，然后很感恩主持人让义珍有可以谢天跟分享的机会。好，那义珍呢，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在4月29号的大型课程，以及就是在这之前的心法里面啊，其实透过心法的练习，然后圆满的一些事境。好，那义珍首先先来分享呢，就是在，因为其实义珍在去年的时候，透过超马的一个学习，来到今年已经是第三年的时间。那在去年的时候呢，应该是说在十年前，其实就是跟前夫离了婚之后，结果后来其实他有自己的一个家庭，那也非常的一个圆满哈。那后续呢，就是去年义珍因为就是这段时间里面呢、啊，其实对前夫多少还是会有一点点的怨恨，然后还会有一点点的埋怨。那就是在去年的时候，透过导师的一个课程不断的一个领受的当中呢，哎，知道其实要放下，以及就是真的必须要泯恩仇。那所以透过导师的一个歌曲呢，寄予这首歌曲，完全的就是让自己放下心中的那一个石头，那愿意放下怨怼，然后跟前夫做一个和解，然后宽恕对方这样子。好，那殊不知其实一真以为其实这样子应该就是完完全全的做一个结束了。那我们都知道，其实导师曾经说过，说没有一片雪花会落在错误的地方。那这个其实也让一真很深刻的一个了解到，说其实一切都是因缘生，然后因缘灭。那能够相处在一起，然后能够成为夫妻的话呢，其实都跟前辈子一定都有因缘的在。要还，要不然就是来报恩的这样子。好，那医生就知道说，哎，真的这一次就是跟前夫之间是来还债的。好，那因为后来虽然在去年从歌曲当中疗愈了医生自己的心灵，可是后来医生发现，在生活事境当中呢，很容易就是会有时候会因为一些事情，就会觉得容易会产生一些恐惧。那后来就是在心法里面的时候啊，让义珍能够感受到说，哎，就在4月29号的前两天啊，义珍在心法当中就愿意，这次就真的愿意去面对。因为以往其实都会抱着那种鸵鸟的心态，就是会觉得说，哎，我不要看到就好了，就是我只要不要面对那就没事了。但是呢，殊不知其实解铃还是必须要有系铃人之外呢，再来就是只有唯有去面对那件事情，才是真的能够做一个解决这样子。好，那所以在4月29的前两天，那很感恩天地让义珍在心法过程当中呢，义珍就观看到了，就是在所有心法都做完之后，在太阳心法里面，医生就观看到前夫跟自己相处很不愉快的那个画面。好，那医生当下就觉得，对，没错，当初呢其实也是自己啊，就是讲话非常的得理不饶人。那一段姻缘其实到最后会走到就是结束甚至是离异，一定不是只有单一方面的一个问题。那后来医生就当下的一个直觉反应，就是义珍也欠了对方一个道歉，这样即便是他已经在前夫已经在去年的九月份的时候已经离开人世间，可是我觉得我欠他一个道歉。对，因为毕竟再怎么样的话，虽然阴阳两隔，但是我觉得我也希望说一切都是圆满，然后也愿意就是真心的为他祝福这样子。好，后续呢医生就在心法里面，其实看见这个画面的时候，医生就观想他在我眼前，然后医生就跟他道歉，就是深深的一鞠躬，90度的一个鞠躬，然后跟前夫说，对不起，真的我知道你很爱我，但是呢我也很感恩你爱过我。那虽然就是已经离开了人世间，但是医生在杨氏会一直深深的为你祝福这样子。那也虽然就是目前已经阴阳两隔了，但是医生真心的希望说你可以过得好。那甚至在你在
民间的那个地方呢，如果你想要学习超级生命密码，想要跟太阳神的导师学习的话呢，你也可以到附近的城隍庙，然后跟城隍爷讲，讲说你想要学习太阳神的导师的一个超级生命密码这样子。好，那后续其实到这边的时候，其实医生就观想到这边的时候就是有过去抱抱他这样子，然后就观想自己抱他的那一瞬间，因为他是癌症离开人世间的，所以就是看到的那个他的一个面相其实整个是黑黑的，但是他就留下了那个眼泪这样子，然后当下医生也留下了很感动的一个眼泪，然后对，就如同导师所说的，其实人世间的许多事情，其实你都会发现爱就能够化解这一切这样子。嘿，对，然后后来其实医生在那个过程当中啊，其实就再来就观想那个，因为我可以感受到其实他灵魂其实也都一直在找出路，所以当下其实也能够感受得到说其实他也很痛苦啊，所以一阵当下就观想着有一本超级生命密码的书，然后呢非常非常清楚，包含他的封面非常非常的清楚，上面就写着超级生命密码以及疗愈权利这两本书，然后一阵就观想说把这两本书送给他，用观想的方式然后送给他，就在那个的瞬间的那个 moment 有没有，你就看到太阳公公的光啊，他就随着那个太阳公公的光，然后就消失在那个光里面这样子，然后心里面其实就是一直不断的为他祝福这样子。那我也在做完那个透过那个心法，就是在太阳心法里面，因为有太阳公公的一个祝福跟太阳公公的光在里面，那所以其实能够透过天地的祝福，因为这个系统是直接有直达那个天地，然后也是天地颁布的一个系统，然后透过太阳神的导师，然后让我们有这样子的一个方便的一个法门，真的就是非常的感恩导师。那后续其实在做完之后呢，你们知道吗，其实就在做完之后，其实医生就也不知道为什么就觉得非常非常的一个开心，然后那种开心的那种感受是你会觉得是打从心里面的，是真的非常非常的愉悦的，而且是好像那个整个是真的完全彻底的放开来然后放下来了这样子。哎，对，好，然后后续这件事情完了之后呢，医生后来在4月29号那一天的时候啊，就在做心法的时候呢，也有看到自己回到了小的时候。那个小的时候的自己啊，其实就是很在一个草皮上面，然后一直在那边，就也不知道就是在玩皮球吧，还是什么之类的。但是呢，非常非常的一个开心。然后，那一真可以感受得到，就是说，我们终究就是还是要明心见性，就是还是要找到回归到最原初的最原始的那个自己，这样子呢才能够让自己的一个修行的道路上面呢能够更加的一个顺遂，然后更顺利。好，那医生再来分享一下呢，就是在那一天的心法里面啊，医生也觉得还蛮神奇的，因为那一天跟朋友们一起过去。好，那其中呢，老师在带到心法的时候啊，就是要我们观想说，我们有去到那个有去到一个商城，但是在商城里面呢，然后医生就有看到说，在商城里面呢，医生就有看到，地板突然就是变得金光闪闪的，很漂亮，然后突然就显现出了那个天元小铺，然后天元小铺里面呢，有我熟悉的就是有熟悉的一些那种就是超马家人在里面卖东西，然后最后就出现导师，然后就觉得喂，好神奇哦，这样子，然后当下心里面就非常非常的开心。好，那后来画面一跳的时候，就突然发现，怎么地底下明明不是土壤哦，但是呢，就从地底下突然冒出了一朵很高很高的一个玫瑰树。那因为其实一直心里面其实都一直会想说，之前虽然有去那个天美玫瑰园，可是心里面就是有一个想法，就想说哇，在还没有去看到玫瑰树之前呢，就是导师就已经在某一次的公修里面
下命令说以后就是没有玫瑰树了，玫瑰就是要该长在玫瑰该有的高度上面。那为什么会长成玫瑰树，是因为天地要做一个示现，让大家知道说哎，这个系统其实它很非凡，它不是一般的，对，那就是要示现在人间让我们知道这样子。然后好，那其实一真心里面那时候其实就有在想说啊，那这样子我没有看到玫瑰树了怎么办，真的好想看到。没有想到呢，就在那一天的心法里面就直接献给一真看。虽然只有一株而已，但是呢长得就是很快哦，就一下子就攀爬上来，然后非常非常的高这样子，大概有跟人一样的一个高度这样子。那一真当下就觉得哇，也太神奇了吧，原来玫瑰树是长这个样子。好，那后续画面一跳的时候呢，我们来到了那个导师跟随着导师的一个引导之下呢，画面就来到了那个玫瑰园。那在玫瑰园的时候啊，哇，就是感受那里面的一个清香，然后跟玫瑰的一个味道。那它就长得就是跟一般的玫瑰花是一样的，但是比较大朵一点点，也就是说高度其实就是正常的玫瑰花的版本了。然后一阵在那个当下里面啊，就感受到哇，真的就前方哎，那种感觉你就会忍不住，就是赶快趁那个机会在心法里面多吸了几口。那后来在导师的一个引领之下呢，导师说，我当时就在想说哎，就只有这样子啊，会不会有其他的什么水果之类的。然后后来导师就哎，指令就突然出来了，说哎，你感受一下旁边有一些奇珍异果，哎，就是在那个观想的那个当下，就真的有发现到说有一颗很特别的水果，然后那个水果的一个样子大概有那个一颗就是类似像躲避球那样子的一个大小，然后它外面是透明的，里面是红色的心，红色的，那就觉得哎，好特别，从来没有看过这样子的一个水果。那当下其实心里面才正在想说哈，这样子能吃吗？这样可不可以吃啊？既然能够看到那个这么珍贵的水果，不知道能不能吃，如果能吃不知道该有多好。那这个心念才刚发出来的时候，就导师就指令就说哎，你可以品尝看看这样子。好，那一生当下就很开心，然后也观想着家人们一起来品尝水果，包含那个玫瑰花瓣就是酸酸甜甜的味道。那因为我们之前其实去到天美玫瑰园的时候呢，也有尝过那个玫瑰花瓣酸酸甜甜的那个滋味，那你就会觉得哎，真的就是满心欢喜，就再次那个味道又进来到你的灵魂里面这样子，身心灵里面，那你就会觉得丰富了自己的一个身心灵，那非常非常的殊胜。那后续在吃完那个水果的那个当下，我们最后就来到那个山谷的那个地方，就是山比较高的那个山上的那个地方的时候，哎，一真就看着那个云朵，其实没有多做什么，但是就只是觉得说哇，能够站在这个地方，哎，那种感觉就是觉得很开心这样子。但是在那边其实没有到说有什么特别的一个感受，那只是说就是心里面就是一直做一个深呼吸的一个练习。好，那在等到心法结束之后呢，我记得朋友们都有跟我讲说哎，这个心法怎么那么久啊，我说不会啊，我觉得很棒哎，就是我一直全程就是在乐在其中欸，非常非常的一个开心。对，那后续呢，一真就有感受到其中一个朋友，我就问他们说欸，你们有吃那个奇珍异果吗？我觉得那个水果感觉好赞哦。那其中一个朋友就跟我讲说他完全没有听到这一段欸，他就只有知道说欸，去到玫瑰园，但是后续没有听到说有奇珍异果跟可以吃水果这一段。那我就说啊，真的吗？但朋友下一句就让我觉得很压抑，他就讲说可是啊，我有一段就是进去玫瑰园之后没有多久，有一段就突然自己流口水，然后就他说他虽然戴个口罩，但是他很清楚他自己流口水。我说那就对了啊，因为我们往往是在吃东西的时候才分泌唾液嘛，那分泌唾液的时候就表示你有吃到东西了啊，那表示你看哦，身体不知道的一个情况之下，虽然你的身体不晓得，但是灵魂却深深的感受在其中，也就是他亲自的临在场就对了，对，经历了那个过程。那
灵魂已经感受到，而且是已经把它给吃进去了这样子。那我们那一天其实就因为这个样子，然后大家真的就是心里面都觉得收获满满。那就即便是有朋友也是觉得好像没有什么镜都没有看到，但是医生也跟朋友们鼓励说没有关系，反正有看到跟没有看到都是对的，没有说不要去求那个镜。对，那最后呢，就是在那一天也有发生一个就是还蛮特别的一件事情哦，就是因为我们当天呢一到那个一到教室，我们是在高雄是在客工馆办。那在客工馆的时候啊，就是等义珍骑到那个客工馆那边去的时候，就发现到说怎么都没有位置可以停啊。那因为机车格都满了，那当天呢其实是礼拜六，所以也有其他人在办其他的活动，所以人潮真的非常非常的多。那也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所以你根本要找机车格是找不到的。然后所以后续那个义珍就干脆其实就做了那个就是跟着大家违规就停在人行道上面。好，那怎么知道说停在人行道上面的时候嘛，就是整排很长很长非常非常长的一个人行道上面，好，满满的都是机车哦。那一直到中午吃饭时间的时候啊，朋友彦轩，然后就突然跟义珍讲说，我们去买饮料喝好不好？我突然好想喝哪一家的那个什么甘蔗梅乌梅汁这样子。我就说你有必要一定要这个时间喝吗？因为那时候我们当天4月29号是2:15的时候继续下午的课程，那时候已经时间点已经来到了1:45，那我就想说这样来得及吗？你不想要睡觉吗？只是朋友就一直觉得说不行，我一定要喝到，我现在一定要喝到。那医生本来还跟他讲说你确定吗？你要不要等到下课的时候再喝？你现在可以多睡一下。他说不要，我就不想睡，我们赶快去买饮料。然后后来医生拗不过朋友的一个要求，就想说好，走好了，那我们赶快出去顺便晒晒太阳，因为当天的太阳其实也很大哈。那个等到走出户外的时候，有没有走出教室到了户外的时候呢，等到来到义珍停机车的那个位置啊，那个长长的人行道上面，你们知道吗？义珍就发现说不会吧，怎么那个空空如也啊，就是大家都骑走了吗？就是活动办完之后，可能早上的活动办完之后，然后很多人可能都已经骑走了。然后当下义珍远远看过去，医生当自己就是远远看过去的时候嘛，就发现到说有一台类似像那种就是发财车，就是比较大型的那一种发财车，然后上面已经满载着所有的很多的机车，已经是满的了。对，那甚至已经堆叠到第二层上去哦，已经有一两台堆叠到第二层上去。然后后续医生当下就在那边想说不会吧，那完蛋了。那个我就跟彦轩跟我朋友讲说完蛋了，我们机车是不是被拖了啊，这样子。然后后续义珍在定睛一看的时候嘛，发现到那一台那个就是准备要拖走的那一个大卡就是那个发财车，大型的发财车，他已经准备要开走了。但是呢就唯独只有留下一台机车在那个人行道上面，长长的那个人行道上就只有留那么一台。然后那时候医生还记得那时候就跟朋友讲说那一台留下的那一台好像是我的然后我朋友还跟我讲说怎么可能，你确定吗？你会不会眼花了？那是你的吗？我说我确定啊，因为我的车我认得啊，那好像是我的呢。就你就越走越靠近的时候，我到后来就真的用俯冲的，我想说真的等不及了，因为毕竟那个拖吊车他已经走了，你知道吗？我怕就是会不会赶快就临时来了一台新的。然后再加上因为当时候呢我朋友只有拿他自己的机车钥匙，所以我的机车钥匙放在教室的那人行道那个地方的位置呢，又离自己的教室其实是有一段距离的，所以你必须要用跑的。好，那所以医生等到就是看到自己的机车非常确认跟非常确定以及肯定那就是我自己的机车的时候呢，就赶紧说赶紧请朋友就帮我看着这样子，如果万一人家来拖的话跟他讲一下说我马上出来。好，那就医生就用跑啦，跑回教室的一个过程当中，那我们也知道那时候其实12:15开始下课之后就放饭了嘛。那刚吃完饭其实
就是你用跑的一个情况之下，然后右边的那个肚子就一边跑，然后就一边觉得哇好痛哦，可是又没有办法，你一定要用跑的才有办法，就是你才会安心下来这样子。然后就一边跑的一个情况之下就一边痛，然后当下医生就有说太阳公公我肚子好痛，太阳公公我肚子好痛怎么办。然后后续大概喊了第三下吧，就太阳公公就是可能也知道说好了，你已经很努力了，然后就肚子也不痛了，对，然后就赶紧回到教室。那我要跟当天在科公馆的教室所有的人说一声抱歉。其实第一时间一直没有知会大家，是因为真的第一个是真的已经来不及了，就是机车已经都被拖上去了，就是在那个大型的那个发财车上面的。那第二点呢，是因为怕影响到大家的一个情绪，如果比如说担心有的人比如说可能想到说哈，我来参加个那个大型课程，然后结果我的机车被掉，那机车被拖掉了的话，可能就是还要另外那个就是还要缴罚单之类的，那也会担心大家因为这样子，但在课程当中可能就没有那么的专心，可能会一直想着说机车被拖掉的事情，等一下要去坐其他车去，还是坐谁的车去，还是要去到哪一个停车场去等等之类的。那不好意思，就是医生真的有想到这一些点之后，到后来就是等到了教室来拿那个机车钥匙的时候，就是决定先不要讲这样子，然后就赶紧拿自己的钥匙，拿到了之后再补充，就是再用冲的方式，然后赶紧冲到那个地点去。那好在就是朋友真的就是非常热心，在那边就是等候那个义珍，然后就把那个机车就很顺利的把它给牵走这样子。对，那非常感恩，就是在你会觉得就是真的在超马里面真的很多妙事真的都一直会有，然后也一直会有一些很多的奇迹的事情会一直发生。那让义珍很感受让义珍感受满满的一个地方，就是说有时候可能有一些事情，即便是我们现在可能还没有得到一些解答或是解方，可是呢导师常有讲说任何事情其实它都有解。那义珍在想，可能就是有时候是时间点的一个问题，就如同义珍一开始分享到的那个前夫的跟前夫之间的一些恩怨，可能是上辈子，一定是跟上辈子有关系。对，那所以说透过心法里面医生也知道说原来其实他很辛苦，那我也知道说后来他的一个生病的一个状况，那透过心法里面，医生觉得能够把超级生命密码这一本书，然后观想在心法里面，透过太阳公公的祝福跟天地的一个恩泽在当中，让能量在过程当中非常的一个满意殊胜的情况之下，然后前夫也能够在另一个地方学习超马，让义珍真的非常非常感恩导师，然后也很感恩宇宙天地的一个恩泽跟恩惠，然后让这件事情能够真正的圆满落幕这样子。然后后续义珍也在过程当中跟前夫讲说，义珍愿意呢就是在这个月就是五月份的时候啊，如果有一些分享机会的话呢，除了就是愿意回向给自己的累世负能量之外，然后也愿意另外就是回向给自己的前夫这样子。对，那最后非常感恩导师就是创立了超级生命密码，然后让我们透过简单的一个心法的一个练习，然后真的是千载难逢的一个机会，能够让我们过去世的一些生生世世的不圆满在这一世能够得到解决。真的非常非常感恩导师。那最后一针感恩导师，然后感恩宇宙天地，还有感恩太阳公公，对，然后感恩金光点护法神，以及感恩营运长，那最后也感恩主持人给义珍有这么一个谢天集可以分享的一个机会哦。谢谢大家的聆听，祝福大家。